就是不怕那个很香，怎么讲？很香，我们还是跟那湖南乌达斯啊。煮饭呢？啊，回家嘛，第一个啊，枸杞。唱国歌，乌达斯哔哔哔哔，乌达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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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乌达斯哔哔。哔哔，乌达斯唱国歌。乌达斯哔哔，乌达斯哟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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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乌达斯哔哔，乌达斯哟。乌达斯哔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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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乌达斯乌达斯哔哔哔哔，乌达斯乌达斯哔哔乌达斯哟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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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乌达斯哔哔乌达斯哟。吴大师里面，他姓吴的大师啊，他妈妈叫啊不，他的老婆叫 BB 哎，哦，他姓吴叫大师，啊吴大师，太太叫 BB 哎，吴大师 BB， 夫妻人家所谓的夫妻就是贤伉俪啊，叫的吴大师 BB， 这个跟那个生殖器官方面会比较有接触性的，啊真的吗？对，那为什么会把它直接写在那上面呢？吴大师是海绵体的意思。大哥，坏，为什么你会把那个东西写出来的？对，海绵体的啊 ，BB 是洞口。对，桃山村的，不好意思，扯远了。桃山村的隧道是不是？这个产品的如果话怎么形容？我是做广告书的呢，做广告书的保护的呢，还过去阿乌内姐姐，你知道？还过阿乌内说，没得哎，那么长？还过阿乌内说哎，你我说过来说，啊，我听我的话你啊，这不你没得哎，可以怎么讲？我还过很多年，我还过年薪的，我要包钱嘛。
那简短的怎么讲？啊？帮我翻译一次，保险套怎么讲？讲德国话。保险套，因为如果用个不得什么，乐不一，乐不一木个，乐不一木个不得什么，还是人性的。嘛，还是人性的，人性的。还是保护卫生的。嘛的，我打死，打死那个，还是保护卫生的。这一句话，打死那个，也不打死，打死。如果一个打死嘛，没有打开到，乐不一是包的意思。那个保护卫生的。乐不一是包的意思吗？啊，乐不一不是包，对。乐不一乌达什。哎，乌一个乌达什，乌达什乌达什。我们这边讲啊，乐不一个打死你，乐不一个娘我。行，这样就好了。哎，那个比较是老的那个嘛，乐不一个娘我，还是包乌也是的。哦，如果一个娘五年还是放我杀。哦，嗯，红控。德鲁古话那个很香，怎么讲？很香，马路草香，跟那湖南五大师啊。草香，跟那湖南五大师啊。草香，跟那湖南五大师啊。马路边跟马路边的飞飞白带，煮饭呢？哈皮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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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阿姆欧吉，阿达拉巴拉巴飞飞，这孩子吃，哈皮豆，哈皮豆，阿姆欧吉，阿达拉巴拉巴飞飞，这孩子吃，阿达拉巴拉巴飞飞。
一下你，问一下你德鲁古名字可以吗？巴桑，巴桑伊曼 ，B 号，巴桑 B 号，国语名字可以介绍一下吗？朱凯文，凯旋归来的凯吗？答对，文章的文吗 ？Yes， 可以问几岁吗？二九，二九号，祝贺中号，对。古星啊，白羊几嘞？哪一代呀？古星啊，白羊几嘞？哪一代呀？姨妈，白羊几嘞？一宿舍外，白羊几嘞？不不来，伊叔阿叔呀，白羊几嘞？老黑笨阿三，怎么落寞？我要换。白羊怎么落？是个烂古人。我阿啥意思？我阿啥意思？花束花纹，我阿啥用么？德鲁古话那个很香，怎么讲？很香，草香。跟那不那乌达斯那。煮饭呢？阿皮达姆阿皮达阿姆欧吉。阿达拉阿达拉皮皮。布列斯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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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布列斯。勃起来了，硬起来呀、啊！你要说硬起来，那个、硬还是怎样？而且勃起了，硬起来，勃起都对的，都对的。哎，都对我这声的，用都对吗？哎，都对我这声的。哦，那如果说那个要怀孕射精，那个射精要怎么讲？怀孕这个啊，怀孕不是男生那个射精要怎么讲？哦，老大，我的是老大，我的是。老大，我的是。嗯，那那个卵子跟精子，那个精子要怎么讲？对呀，老大，我的是。不是那个精子要怎么讲？对呀，老大，我的是。老大，我的是。好。那这个男，他那个精子让出来了嘛？老大，我的是。哎呀，老爷。好。刚才那个香肠怎么讲？哪路边？我的是个。我不会讲。哪路边？有这是个，我不会讲。如果那个干你娘要怎么翻？哦，翻译哦，这就帮没，先听我讲啊。我们就不救啊，就最简单。人家讲三个字干你娘，我们太想就没有，就这样字面上翻出来怎么干你娘哈？九问雅雅术。哦，操鸡巴要怎么翻？操鸡巴是九问比比，九问是干，比比是女孩子的生殖器。跨沙小要怎么翻？跨沙小是，米大叔拿怒，就是你在看什么？那个靠背呢？靠背，哭爸，哭爸是吧？好恨哑巴是你爸爸死掉有没有？好恨是死，哑巴是爸爸。靠腰，靠腰是，靠腰的地面的话。肚子饿，哭肚子饿的意思。对呀、啊，啊就是你的，我也很读书啊。五大师比比一比五大师。五大师比比，五度三音度暗。五大师比比，五大师比比比比五大师，比比五大师，五大师比比比比五大师，五大师比一比。
谢谢。Please!
下，你会讲哪一些道卡斯族的话？随便，字都可以。嗯，有没有妈妈或爸爸什么的？简单的一两个字。因为没有啦，因为我们才刚开始准备，准备资料要学啦，都还没开始上课。对啊，我们已经失落很久了啦，最近几年才慢慢在恢复，找回来那些。主要分布在刚刚说那个什么后龙镇，后龙镇新社，新港社，新港社。那个母语怎么会？母语是今年才设计说要念的。哦，之前没有，但是有组成单位，推一些文化就对了。有。然后母语就是比较晚才弄。对，因为我一直想要进入那个原住民族。所以我们昨天有七八百族，他们也要争取进去啊。平埔族的现在也说很多要争取进去啊。他可能我们几率，因为我们已经跟平地的同化。那你有没有平埔族的名字？大卡斯族啊。母语发展的比较晚。对，因为我们有没有剩下的文字单字的话，只剩下100多个字而已。100多个字。对，因为以前流落的部分有没有，有的都没有保存起来，然后一些耆老有没有都已经过世了，所以一些有没有文字啊什么都没有保，所以现在目前只剩下100多个而已。对。70、80岁的还有人在吗？70、80岁的有，不过他们所知道的母语的话很少，对，然后他们能流传下来的文字也很少。保险套的话，讲到太阳话，怎么可以形容这个新产品？是嘎巴，嘎巴，怎么形容比较贴切？嘎巴是袋子，是不是？还是就是那个就是稍就是类似袋子啊，类似那个意思。但是它国语是叫保险套嘛，那太阳话怎么翻最贴切？就是那个翻译的艺术，怎么形容会大家觉得说哇，这形容很棒？撒布是什么？撒布是包。乌达就是你的那个嘛。男生的器官阳具嘛。嘎巴就是那个套子。撒布乌达是嘎巴。撒布。对，应该是撒布。好。那个叫五大是那个喽，也要讲哦。可以啊，有的看一看怎么形容都可以啊。沙布嘎巴五大什么？好。用台语帮我翻译啊。好。就是那个爪威龙啊，或者是邦卡里面哈，他们有些生气哈。他那个闽南语比较通俗的是干拎牙。那个要怎么翻译成怎么讲？咱们不熟，咱们不熟。那个靠北就是指哭爸爸哦，靠北要怎么翻？人民是大吗？人民是大吗？哭怎么讲？人民是的啊？人民是的民是。然后那个靠腰怎么讲？腰就是肚子饿，哭肚子饿的，靠腰哭肚子饿。对哦，我人民是哭了。那个超级白要怎么翻？跟我们去那边。那个画沙小怎么讲？那画沙小。玩了单手。那画沙小。玩了单手。那画沙小。玩了单手。五大师比比，一比五大师。五大师比比，五度三音图案。五大师比比，五大师比比，比比五大师，比比五大师，五大师比比，比比五大师，五大师比比。先拍他。我的本名叫刘正凯，我的英文名叫伊森，我的本名叫高斯蒂奖。我为什么来这个部落吗？部落让我充满了这个欢乐与兴奋感，而且又遇到五大师 BB， 五大师 BB 带给我们所有部落们差不多的那个先生，我要介绍他一下，拍摄一下他。他最近心情不好，他为了一个女生从清水道海跳下去，还活着。这样，那像他对我们的教会的付出相当的大。
现在拍摄一下唱歌的，我帮他介绍一下。秀一下的歌王，他叫绰号叫 Kevin。给我拍啊！两手拍。哈哈哈哈哈！不是
我来问一下哦，你现在几岁？十一岁。我十一岁怎么讲？我不知道。那你几岁？十一啊。我十一岁怎么讲？我十一岁哦，十一岁不知道。你几岁？哇，十岁。我十岁怎么讲？我不知道。好来，我是男生怎么讲？我也不知道。我是男生怎么讲？我不知道，不知道。不要吵，不要吵。我是男生会不会讲？不要讲啊，不知道。会不会？我是男生，会吗？不会。啊？应该没理贵。有正确吗？好来哦。我给他给你放上去，你讲什么话就听到了。那个，我喜欢吃妈妈煮的菜，谁会讲？我喜欢吃妈妈煮的菜，谁会讲？妈妈和妈咪。啊？妈妈和吃饭。那你滚呀呀，大妈。再讲一次。那你滚呀呀，大妈。我来旁边鼓掌一下啊！尖叫！好，那个爸爸喜欢上山打猎，谁会讲？爸爸喜欢上山打猎，有没有会讲的？爸爸喜欢上山打猎，有没有会讲的？你会讲吗？不会。就跳蛋照吃面饭怎么讲？跳蛋哦，比赛发技能度。跳怎么讲？跳跳那个比赛呀，对比赛那没错。比赛把硬把硬啊，蛋啊。成年人可以问，我就是你刚刚讲那个男生自卫打手枪怎么样？哦，对啊，你个爸爸就是。对啊。月经要怎么讲？月经哦，栏目，我到栏目啊。那广告是那个好自在卫生棉，卫生棉怎么样？好自在哦，不是卫生棉，我们这有洗面。不拉手慢。好用，不是骂那个贱货，假如就贱货要怎么去形容？那个，那个什么手干，什么干是臭是味道？不是那个不是，骂这个闪亮是吧？最不好听。闪亮是不好听。闪亮是什么意思？闪亮就是那个最不好的。很快的意思。好，来讲了，朋友，呀，该比比呀，这个手干手干。成人影片里面哈，他。日本那个一堆一堆，那泰话怎么讲？啊个啊个啊个，辣辣辣辣，辣辣是什么？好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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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辣啊！这看我讲。如果说那个，像那个有泡面叫真爽嘛，很爽那个很爽的泰话怎么讲？辣，不是，拉长一点，辣辣。不是很痛，是很痛。你要加这话就加冷辣，冷辣，冷辣是很好的意思。哇，这样子，不是吗？是这样叫吗？呜呜，加呜那就不是外国人了。不要了，这样，我叔叔看到我会傻的。呜，那如果有些女孩子说跟男朋友天都会跟我要那个啊？有女孩子说我的男朋友每天都会跟我要，要怎么讲？没事，比较是老婆，老婆嘛，男朋友是老婆，就讲没事，比老婆，没事，比较。那个有时候，我觉得可能男生太猛了，女生受不了，那个受不了，受不了。就是做一个小时、两个小时、三个小时太猛，你比还受不了，你比多的，不行，你比多就是撑不住。那个很持久，怎么讲？夹不得，夹不得，夹干巴了，夹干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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巴了。那个，刚讲那个很猛，很有力量，很有力量，是吗？不是不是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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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是力量，是力量。对啊，力量。不是不是，不是是，是身上有力量的。五大师比比一比五大师，五大师比比。五度三印度案，五大师比比，五大师比比比比五大师，比比五大师，五大师比比比比五大师，五大师比一比。走了，嘿。
我也不咯。呆子以为他是。还没有下班呢。记得要修图哦。尤佩勋。修图哦。尤佩勋，唱一首快点。方便。唱一首。请我们前任的院长杨启寿牧师来给大家勉励，欢迎。不要自满，不要认为你们在这个地方已经学很多，你们所学到的只是一点点皮毛，你永远学不完。所以各位毕业生，在宝贵的时间，我只有送你们一句话：勇敢的、认真的、不断的跟这位爱你的上帝摔跤。愿上帝祝福你们，祝福这个学校，祝福所有的人。谢谢。
谢谢杨牧师的勉励。来问一下哈，那个等路古话哈，听得到吗？大声一点啊。那我来问健康教育哈，那个德鲁古话男生的器官怎么样？不打死。女生的呢？比比。好，那个男生的精子怎么讲？他叫 hold up 啊 ，hold up，hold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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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up。那那个女生的月经怎么讲？打了比比。啊，打了比比，打了比比。那那个男生勃起怎么讲？还有的啊，树，个树，树，个树。那那个什么射精怎么讲？声部那的啊，声部后挡，声部，声部，嗯，后挡，哎，后挡是什么？就是精子。那睾丸怎么讲？巴中。那个乳房怎么讲？乌龙。那个乳头呢？小朋友要吸奶的乳头。乌龙嘟噜。乌龙嘟噜。那个乳汁怎么讲？没有。啊？没有。没有。嗯。那那个阴毛怎么讲？阴毛你是指男性？都是男性，男性叫乌班乌德斯。乌班乌德斯。女性叫乌班比比。乌班比比。那那个腋毛怎么讲？嗯。那个不知道了，没听过。那个男女行周公之礼哈，就是男女结合要登木哈。德鲁古话那个很香怎么讲？炒菜。那个德鲁古那乌德斯啊。煮饭呢？那个保险套可以怎么形容？你用，如果说那个鱼的话叫嘎巴，嘎巴乌德斯，嘎巴乌德斯，那就是嘎巴，嘎巴是鱼什么？对。如果有那个套子的这个形容词，这个字吗？套子？没有，我没听过呢。那那个打手枪怎么讲？自卫？鸡巴乌德斯啊？鸡巴乌德斯？鸡巴？什么巴乌德斯？什么？十米八五的打篮球。那那个如果说口交要怎么讲？我们都得。但是那是干是嘴巴吃啊。但是哦，那女生的要叫一个屁屁，屁屁点屁屁是舔那个舔那个、啊。那个如果说他有那个卫生安全宣导哈、哦。嗯做爱要全程使用保险套，德鲁古话怎么翻译？哦，那现在木多会有阿德斯卡巴斯。嗯，对啊。哦，讲那个男生很猛，很猛怎么讲 ？Diablok。啊 ？Diablok。Diablok。哎，厉害的意思。哦。那如果说那个如果说那个男生。做爱很厉害，怎么讲？德布勒德莫克丹。哦。做爱很厉害，怎么讲？德布勒德莫克丹。哦。做爱很厉害，怎么讲？德布勒德莫克丹。哦。讲那个很色怎么讲？很色。很好色怎么讲？哎呀，孤立。哎呦啊！啊，人家很多情风流怎么讲？啊，风流、啊，风流啊，风流罗马式啊，罗马式，罗马，罗马式，罗马式 ，good evening， 啊，罗马式气，罗马式气，罗马式气 ，good evening， 啊，对对对，讲那个好听，罗马式 good evening， 蛮不欺负，蛮是的。罗马式 good evening， 蛮不欺负，蛮是的。五大四比比，一比五大四，五大四比比。五度三音图案，五大四比比，五大四比比，比比五大四，比比五大四，五大四比比，比比五大四，五大四比比。大光亮门的
水，楼高的心来听，给那哑巴的太阳。你是我的姐妹，你是我的 baby， 午夜。Thank you.